失智的人口一档比一档较侪，照顾失智的病人是非常的辛苦。一寡资深的歌手，因要伫6月初来办演唱会，受力要关乎失智症协会，嘛希望社会大众咱做伙来关心失智症的议题。资深的艺人张琪、郝丽芳、甲孙晴，甲失智症家庭的代表合唱，希望大家做伙关注失智症、甲家庭照顾等等的议题。因为台湾失智症的人口渐渐增加，照顾的问题对个人甲家庭来讲压力是拢真大。亲人要安怎引导失智者持续有社交的生活，是更较重要。他得到了失智症，但是我们愿意走出来，让大家知道失智不可怕，作息各方面，只要你愿意站出来。那生活你就会更精彩。了解什么叫失智，绝对不是老还癫哦，现在已经年轻化了，所以我们要多用大脑。唱歌，然后失智者培养听歌等等的兴趣，会当促进正向的情绪。长期投入公益活动的资深艺人张琪等人，6月初10暗时会伫咧国父纪念馆举办演唱会，邀请歌迷买票听歌，这收入会关乎失智症协会，希望大众关注失智症的议题。购物还是有一些的帮助，但是更重要的就是长辈他往后的日子哈，所以包括这个财务的规划，包括现在有这个预立医疗计划，好，但这些都要及早开始。台湾失智症协会强调讲，失智症有少年化的趋势，嘛呼吁民众若是有初期的症状，唔通惊去予医生看，良早发现，透过药啊等等的方式做治疗，对病情会有帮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